一些柴火你有吧？放进壁炉你会吧？把它们点燃你会吧？点燃就会变得非常的暖和，你知道吧？点了半天都没燃，你蒙圈的吧？我就不信今天把它点不燃。不是有句古话说的好吗？只要功夫深，铁棒都能磨成针。哎，搞了半天都没燃，去球吧！还是动手做一个柴油气化装置来点燃这堆柴火吧，反正一大冬天都用得上，每个家庭也都需要。哎，这商机不就来了吗？这项目有没有人要投的？制作的材料呢也是非常的简单，只需要用到3根不同大小的空心钢管，大的10公分左右，小的8公分左右，最小的呢3公分就行了。那下面就一起来看看它是如何制作出来的吧。首先切割最大的钢管，用来作为燃烧室，这一根小一点的钢管就是火焰的喷射口。这里还需要用到2张圆形铁板，把钢管的一侧给它密封起来。圆形铁板中心打孔，放上一段带螺纹的钢管，用来作为燃料的加注口。说到燃料，它的燃料就有点奇怪，不知道是机油还是水。现在手里拿的这2个玩意儿呢，是整个装置的核心部件。气化后的燃料呢，通过这根导管传输到燃烧室，然后通过前面的这个喷嘴喷射而出。另一块圆形铁板上面开孔，刚好穿过这根小管子就可以了。小管子加热约成一个这样的造型，你们看这是不是非常的简单？简单的要死！需要的材料已经准备完成了，把它们组装起来。那当然了，这玩意儿对焊接技术的要求还是有一点点的，漏气的话它就可能会失败。燃料加注口给它搞里头，整个气化炉呢工作起来是比较烫手的，以小段钢筋作为炉子的把手，还需要给加油口的螺帽搞一个密封胶垫。给燃烧室和气化室呢喷上耐火漆，这个制作就算是完成了。相信大家在这里没有什么争议吧？在燃烧室里面加入的是一些机油，但是呢，在这个气化装置里面我就没看懂了，它加入的是酒精还是清水？那我们暂时不管它加入的是什么东西，一起来看看它燃烧的过程吧。大伙帮助我判断一下它使用的是什么燃料。一小段纸条作为整个装置的火力来源。在整个纸条燃烧的比较旺盛的时候，放入燃烧室。你们看，放下去的一瞬间，火力并没有变大多少。当他把上面的气化装置放上去的时候，神奇的一幕出现了。来，我们现在来听一听他是怎么说的。Повышается температура сгорания. Применений целая куча. Не только для розжига дров или отопления. 好了，现在你不要说了，听我说。相信大部分同学都听懂了吧？他说他的燃烧室里面呢，加入的是机油，然后在气化装置里面加入的是清水。按照他说的原理呢，就是加热的时候，上面的清水就开始蒸发，持续蒸发产生的气体就充当鼓风机的作用，然后辅助燃烧。小学6年级没毕业的我，肯定是分不清楚他说的是真的还是假的。但是作为家庭主妇的我一定知道水没那么快蒸发，如果里面是酒精的话，那我就知道是怎么回事了。此时此刻呢，我突然有一个神奇的想法，把里面换成开水又会是怎样的结果呢？各位感兴趣的小伙伴呢，把你测试的结果分享给大家好吧。但是呢，在试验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安全哦，不然祖上流传下来的唯一财产就被你祸害了。